大家好，我是今年台中班的陈崇瑞，我今年统测考672分，我目前推甄上了屏东科技大学兽医学系。我想对学弟妹们说一句话，就是读书没有诀窍，只要花时间就会高分。我是何博宏，毕业于雾峰农工，今年考上国立政治大学资讯科学系，想转换环境就要好好读书改变自己。我是李少宇，毕业于台中高工图文传播科，统测考624分。大胆设定目标，不要害怕达不到，天助自助者，你一定会成功。